说起香港女艺人袁嘉敏，想必大家不会陌生，相信你们也一定都有看过她出演的电影或电视剧，在娱乐圈里可谓是有着不小的名气和知名度。袁嘉敏不仅长相出众，而且有着十分性感的身材，因在电影中的精彩表演而给观众留下了深刻印象。随后他收到了不少饭局邀约，也出手阔绰的大佬开出160万台币35万人民币的陪睡邀约。在接受媒体采访之时，对于片中的一脱成名，袁嘉敏坦言称之后确实收到了不少老板的饭局邀请。他知道这不仅仅是吃一顿饭，后面还有着百万陪睡邀约。心知肚明的袁嘉敏十分直接地拒绝这些邀约，他害怕与这些私生活混乱的大佬们发生关系，会让自己染上这方面的疾病。加上他本身也非常保守，不希望花钱买感情，故而推掉邀约是最好的选择。袁嘉敏在采访中还表示，因为自己已经太长时间没有谈过。